多少钱？300。你给我切了呀？又来了，300好了，300，300好，300不能了。你们鲑鱼，小姐姐怎么样？哎，太把这了，把这了，对了啦，这还有啊，250啦，200，这个了200好了，18啊。今天100，今天100没吃。还没吃呢。没吃，你来看我没吃。今天100有人吃完了，今天100没吃。200好。好，不啦，好。阿妹吃，贵呀，贵。好哟，好几多。贵，大条啊，贵。还要鲑鱼。贵够不啦？200好了，抓住，搞得我把车塞。哎呀，你干嘛去？200好了，拿钱了。这个切了啦。500。前面一个。这怎么样？500好了。这这个500。这这个500好了。500。这这个500好了。这多这个不要，我自己小本事的了，500好了。切了几毛500。我就讲，开会，还大人开会，500好。500好。400。400好了。对呀。400。才400。啊，要食我，这2包500落啦，我用。这来变做吧，等于哦，加热水碗。这2包啦，400块，350，300。没有了。500。200块，2包200好了，500落啦，2包200好了。10块，你买你啊不？慢慢来，不啦，这边食我的是，我，因为我出家无爱啊。这个还用吹牛啊？2尾又来了。不会又来了，500块又来了。3条500块，2尾不要多开，还2尾又来了，500块了。这个钱，有了，500，这500块了，为什么500块2尾？500块，我了500，这才500块了，500块了，这个费，500。700哦，算你了，算你有两海的，算你最少啊，什么叫黑啊？从高头应该黑啊出家了，什么叫黑啊？对了，我360了，好不好？今天阿姨也不要叫啦，这该给的啦，这个你也冇丢啦。好啊，阿妹我看卖还要1000块，还要1000块。你看卖啦。对啊，这3个门哦，放晒，这3个门哦，叫要1000块。我要买1000块装红皮。1000块我来啊，来车都来下。我没看。那个全部给你的，300块啊，250啊。这个人来不啦？300，第二个啦，我你就下巴了，200，下巴呀，跟猪脑没说成多点，下巴，200好了，200。啊，什么来回几万的？啊，系啊，人啊，不知啊，朋友不知啊，不知啊，人啊，真正，系好啊，300好点，
250，200，好了。200，你睇好啊？200，你始終係因為200好啦，好嘛？800好。飛機啊，那個。那個飛機啊，你飛機啊，那個。你屌啊？800好。8好啦，200塊啦，200個，多兩個啦，飛機啊，要食蝦啊，這個，OK 啲啊，多兩個哦，200好飛機啊，睇住खूप पोहता है, साबण आहे ना, देवा साहेब, देवा स्त्री真正要说的话，跟你还有真的，这样，现在这种模式，跟你哦，哪有真的？黄基伟，你看东西的，我有，还要那个。你在这边，到附近的呀？几个人啊？大把好的呀。250啦，安尼啊，是3倍拢我，快点去吧，200好，哪有真的？500，大家拢500好呀。500好。什么我真没心打流了，那多心，这个哪有真的流？还贵的还不贵呀？来了哎！台湾跟下面就黑啊，不要让啊，跪下来，跪呀，跪俾我爸，我就上来，我没被跪，跪，我没3块，那小妹没爸的，这么厉害，我是你那个我爸，我爸好了。OK 不？哎呀，这个钱了呀，大一点了，我爸。这位的。你只包了未哈？你只包了未？这年纪都要给我爸，几块了？400好了，这都400好了，400好。哎，这黑啊哟，这么黑啊？不要了，哎呀，不要了。收500。这么黑啊？800好丢了，哎呀，多贵啊！800好。啊，没了。对呀，就是这样。中国当年现在黑啊，我这里300。800好丢了。我刚刚才接不了。啊，这个黑啊，哪个发现？
个人啊，小姐无，好姐好，我买啦，哎呀，300块了，我大水啊，300块。一下包100万好啦，一下8到700。这个哎呀，个人啊，300了啦，300好啦，300。这把黑啊，个这个300，300好，300，这还要300好，300块，300，我哩下巴去啦，给你包了我哩啦，300块了啦，2个啦，包1公斤的啦，300块的200块啦。我再给我标，500了，包好了，过来，这个包100好了，500，这等于要用海梅了，都没做到，很多500好了，500，包了200好。8，对了，8你有人来无？是，我出多少啦？没有人来，靠近飞机湾，8斤啊，蟹肉棒，算你有无？啊，无飞机湾那个，可以啊，飞机湾那个好笑嘛。对啊，这个太快来了。哦，算你的，100块多少？700。我靠！飞机湾买200块啦，买200。包400，包的是400，不是200哦。来看下位。什么飞机啊？这个哦，你看，这样。他要来了，挂上，8块了，200块了。爹啊，还得喊我，8块了，还得我没丢啊，以后用8块丢了。这给你8，这给你8块了，大姐吧，大家总共用8块。200块，200，1000块了，多少啊？要不要？我不会摸到，现在讲我有吗？我一个，个人爱不？个就是8块了，个人2万。我对了，对了，我对了，太不过了，8块了，好了，500，我对了，200块，太不过了，8块不了，200块，被宰呀呀！哎，是的。多少算你的？500。谁刚才买？啊，7哦。哎，我多少给500？还没齐啊呀？哎，你要买300块？300块的，你没多少？你算你配备啊？300块。这个也不难。这个也不难。
这个谁啊？老爸，好久了。啊，这个谁啊？老爸好久了。这个三位啊？哇塞！不要。贵有人爱无贵呀？爱捌知啦，无四六八，捌这先来捌知啦，不太好。爱要在超几啦？我给你啊，超几啦。这人爱无啦？一、二、三、4、10几种啊，900斤，800、700。200，哦，贵了，贵有人啊？贵有未？贵，这里。我们的团队专业亲切，我8号。响彻云霄，红米眼镜8周年庆，3月寿星免费配镜，100的，当然是真的，全馆买1送1，买1送1，走一趟丰原崇丽，让您青春又美丽。地址位于丰原市信义街129号，电话0425204900。啊，我是什么鱼啊？红肉。飞机完了。买200个。8号对。哦，照样。这个是200号了。我多少钱？200块。这是8。8号。这就是8。8号。贵的贵了喂，贵有人啊不啦？太半斤了。还有鲑鱼。人家不算你要。不啊，600。哇。8号是吧？8号了，200块。这是800，该8号了。8号。这是800，8号。OK 吧？8不让来。8号。8，对，还有不一样。这桌上的鱼而已呢。还有不？8斤了。算你们请我不？你都来了。对啊。卖钱呀？对啊。对啊，我都卖请我了。卖请个老中午了。礼拜啦，带车落。我来，我准备啦。呀，礼拜，哎呀，带。妹子，好，等你哦，好。
不是加过，没有你啦，那没有你啦，记得多得10块了，现在够呛。这边要不要搬过来？这样子。哎呀，够呛。搬掉了。切掉，签名了。顺便晒太阳嘛。我也是年轻的。你有看到过这里贴过一下关掉了？啊，明白吧？什么性格？我第一次晚上他都在那个水南路在那个市场让我切啊！我一次切60块，正红，然后回去手就那个拍，什么风拍啊，我第一次切60，然后这边他这一饭，锅里面，这个我搬过来，然后回家看一下。那个都固定的哈。过来了，过来干嘛？大片的都固定的啦。你修过来了？这个过来了，还找500的。再要算你呀，宝贝呀，再是饭，台北100万家里买，他都拿去。我搬过来，我搬过来。这块算你过来了，我爸不让来。算你。爸，贵了啊，贵了。贵一点。贵要不？小姐贵要不？买500块。贵要不？10万。我爸放出来。我这个情况是这样，我爸过来。对啊，我爸过来。对啊，你那消费情况不要这样我爸，不要多我爸后来。这种系我爸，700，老爸好了。了解。我爸好。做新的，这种拿大的是的。还剩个剪接，好啦，能剪接了。去台里直播了。哦，你就用直播啊，另外喺度 YouTube 嗰另外開就得。那就在西藏，或者人咧。对的，对的。放听，你爱人他就。300。哎，包包过，哎，拢会离过啦。你无讲话，包就包，包就包。包知道，我不知道，包。这个包过了。啊，把接过来了，这个。600，多不600啊？应该啦。这个我爸过来，过来了。那边个字来了。对啊，那2条500块，那个不用。我
贵你当然不啦，一对300块啦，300。啊，无有什么意啊？你人迄票正做两个啊，我两个就迄啦。爱什么？6点就开始卖了，所以算桌上人而已。按那个都。啊，无啥炒鸡肉啊？一半啊。我炒肉比较少啦。 300了啦。你买啥？很贵，多少贵？这只有那礼拜了。下巴、牛肉卤、鲑鱼啊嘛？花尾的500，100块，100块呢。100无啊？无拢400，我要对猜啊。你要猜，你猜啊？你少少话要买。我要收啊！啊，后礼拜啊。后礼拜马上去了。我吃完。谢啦，迄无好看呐。 好嘞，买啊！老板。我看大家买干嘞，我咧甲食讲诶，我是讲买鱼啊啦，无买鱼。我今日搁3挂了去，还是讲，伊平时拢赚你诶鱼啊。要摕2千块了，可以了。卖完肉。那边啊？包200块。有嘛咯？对啊，5万了啦，5万。5万了。对啊，车子哦。没有，2包200块。直接去就好了，不用管2包200块啊。不啦，10块8块呀，不然要偌济吧？妈要分400几个，你偌济吧？2包200。不好讲，那我400个啦。8块啊。300万。
OK， 我想，哎，会练呗，哎呀，练就可以了。OK。喂，好不好？这里全部的100块，冰箱啊，好不好？100块。哎，不见了。买10点啊？大概400块可以的。啊，不然你买这个，牛肉，200一个。现在老一样的。包几包？我不包，包几没了，回了，没了，还说嘛一吧？